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咱的有影上大声。今日是拜五，我是拜五主持人许国勇的书。这个塑化剂、起云剂啊，起云剂其实就是乳化剂啊一种吼，就是油甲水，咱若喂油甲水甲放斗阵的时候，伊绝对分开分做两层。你要让油甲水甲伊夹夹的夹斗阵，我要靠乳化剂磷化，改变成乳化。磷化了后，油甲水就变做分子作用的，伊就夹斗阵安尼，这叫做乳化剂，英文叫做 emulsify 吼 ，EMU 吼 SIFY 吼啊 FIE 啊，吼这个是乳化剂吼 ，FY 是动词。所以我来大家讲，这个乳化剂啊是会食的。你若正经好啊，就去调配，用棕榈油啦，等等这落去调配是会食的。问题是，伊甲你掺塑胶，掺塑化剂，塑化剂。这是一种塑胶，袂使食的。这邻苯二甲酸，所以塑化剂伊就用邻苯二甲酸来做基础，啊发展出去的。所以敢干那6种，毋拿6种尔。但咱的政府讲即摆验6种，结果咧澳门用验出第7种，啊有第7种，敢就无第8种。其实不管你第7种、第8种，不管你6种的倒一种，基本拢共款，就跟那一台汽车共款。一台汽车引擎也拢共款，迄个引擎拢共款，你车型，甲伊弄较悬较低，不管如何，引擎链啊、含多氯拢无改嘛。咱定定讲笑话讲，啊你汽车安怎改？含多氯甲链啊总是圆的吧？个有影就对吼。邻苯二甲酸就是安尼。不管你塑化剂安怎改，你就是邻苯二甲酸来做基础所发展出去，所以拢总是塑化剂。所以哪有可能6种尔？所以澳门有第7种。听讲欧盟验到9种，嘛有国家讲有11种啊。安尼我甲你讲，啊，咱即摆验6种，敢无第7种？啊，哎呦，我迄天伫咧政论节目，我讲有可能有第7种。我咧讲的时阵，边仔国民党就甲我讲啥个？啊，勇啊，你莫安尼哦！咧休困的时间，伊讲我勇啊，你莫安尼危言耸听。我讲我毋是危言耸听，我是有根据的，因为我所知影欧盟一定验9种啊。这是专家甲我讲的，我有敲电话问。我袂使乌白讲的，敢若做历史共款。法律我办，但是阮每办一个案件的时阵，有一寡物件阮无一定办。譬如讲，我咧办搅场、跋筊，人叫我辩护，我定定甲遐跋筊的安怎讲，就讲啊，我袂晓跋筊啊，啊，我律师要甲你辩护，我法律要甲事实结合来替你辩护嘛，有这样事实来适用法律嘛，啊，无你莫甲我教讲叫安怎跋，无你无甲我教。甲我教讲叫安怎跋，我是要安怎甲你辩护？人讲你诈欺啊，你人奸狡啊，啊你讲无啊？啊是到底有啊无？我袂晓跋，我律师要安怎辩护？律师除了法律听书爱甲你顾以外，实质嘛爱甲你顾，所以你要教我或者叫我安怎跋。啊，伊来甲我讲啊，甲我讲我就知影哦。但是我原来袂晓跋啦吼，但我知影安怎跋啦，听有无？我袂晓跋，嘛袂去跋，但我知影安怎跋。好，我讲甲你庭上辩护，迄法官听完拢讲。笑笑啊，咧个啦！哦，徐律师，哇，你安尼叫安怎跋？你逐项知呢？啊，你跋假哦？笑笑啊，甲个。我讲哦，法官，我即世人无跋筊啦。我踮咧路边哦，跋烟枪20块安尼吼，我10块介多8个跋烟枪，啊赢一条输10块叫加去安尼，嫌我就袂瘾，为啥？我20块离我食一条较赢，对无？万不用啊，输100块，食无半条，等于我都想3工，敢若一直咧想迄100块。这方面我是做其他各位，我甲你讲，所以咧，安怎跋我拢知。所以啊，这就是历史的精神啊。有当啊，我甲人咧讲起厝啥物踢骹板、踢脚板，有个人听无。历史你也捌啊？歹势，拍官司拍甲会晓，拍甲内行啊。所以啊，咧讲到即个塑化剂，啥物叫塑化剂？塑化剂安怎掺落去？起云剂是啥物？伊就是乳化剂的一种。乳化剂英文叫啥？好，我拢查甲清清楚楚，我毋才会使讲的，无我凊彩讲的，遐好做哦。做历史无遐好做啦，名嘴嘛无遐好做啦。所以咧，看看，我了解啊。所以我有敲电话去问专家呢，因甲我讲哦，一定有第7种、第8种，人即摆欧盟听讲验9种，所以我毋才咧接着我敢大声讲，还结果澳门果然就验出第7种，就问还有第8种。台湾有可能有第8种，因为这第7种嘛台湾做的啊，有可能有第8种无？有可能第9种，
啊，敢干那台湾有？日本敢无？啊，美国敢无？欧盟敢无？欧盟若无，咱会验九种，就表示欧盟上无因知影有九种嘛。啊，无因为啥要验九种？啊，逐个思考一下。安尼，咱政府执行较有透明。若无透明，咱的恐慌会继续；若无透明，咱的信心无法度建立。你看今仔日，香港的药厂嘛招标，招标听起来怪怪吼，无介好听。台湾有通咧讲人招标啦吼，敢若不名誉的疾病，吼，遐叫做招标，怪怪吼。不过报纸乱的写，我是照报纸讲的。伊讲港药厂嘛招标，台湾胃特喊冤，因为讲伊是甲台湾胃特买原料的。伊讲我差都无买伊啊，伊原料为倒来？嘛有可能为中国来啊。因为中国伫咧半年外前，中国有一半以上的泡面，拢总有塑化剂。啊，我是咧想讲，中国一半以上的泡面有塑化剂，中国一半以上的泡面，敢若台湾的厂商做的。中国的泡面有回销台湾无？哎呦！啊，中国的泡面嘛有搁较侪是因家己在地的品牌，因家己中国人家己做的。哎呦，啊有塑化剂无？台湾人会晓用塑化剂，中国人甲黑王袂晓用塑化剂，我嘛无啥要信。啊，既然中国半年前就验出塑化剂，验出遮尔侪1万以上的泡面拢有塑化剂，啊，照问香港的药厂，伊的塑化剂敢一定为台湾来？敢一定嘛无一定嘞。啊，即马麻烦咧啥？咱的塑化剂好啊，即马嫌5000级的饭店总调，什么圆山啊大饭店。什么福华饭店，好一堆啦！我来看卖来，互大家知一下。我逐拄仔咧看这我看一下吼。我讲即几间可能我拢捌去食过咧吼。因为当人结婚嘛，啊我做过民意代表，做过议员，做过立委，啊我嘛师主会，搁做过总监，我师主会做甲总监呢。啊你想师主会做甲总监，你看有偌侪师友，干那台北市，啊伊若带新妇嫁查某囝，也是厝诶有，也有一寡丧事，拢嘛会寄一下福音互我。我嘛爱去，啊，福音当然袂去食倒啦吼。但是你若结婚的，我会去啊。啊，定定啊，无叫我去致辞一下啊。所以我拢比人较侪啊。我才有机会比人较侪啊。所以圆山大饭店、西华饭店、福华饭店、王品，吼，对。单提咖啡，我迄天甲一个朋友咧讲代志，佮啉一杯咖啡，毋知有对无我毋知。对嘛无法度啦，因为咧腹肚可能嘛消化去啊。三德饭店嘛对。啊？什么喜满客？台北市议会餐厅嘛对啦，所以台北市议会啊，遐台北市所有议员拢食着啊啦，恭喜哦！看恭喜啊，等我就叫骂，实在毋是恭喜啊，恭喜是叫啥？苦笑。我嘛做过台北市议员，所以换一句话来讲，我嘛一定咧台北市议会推价，来食价，对不对？扬生球场也对，集思会馆、Nice 王子大饭店、芙蓉饭店、关东大饭店。青叶哦，有通食宵夜，佮走去青叶嘛对。Chili's 哦，这 Chili's 这是一种迄个美国的餐厅，叫 Grill 就是啦，比如讲烤肉店啦，啊来按按来讲吼，有当吼英文哦，一听拢知啥物件，要翻做台湾来说爱搁想一下。Chili's Grill 的吼，拢对。哇，头家摸咧烧随意鸟。西提牛排嘛对，美丽华天母影城啊，然后呢，今仔日啥物？民进党有做一个民调，民进党做一个民调讲啥？你知影？这个民调算毋知差不多。民进党有做一个民调，咧讲到塑化剂的代志。我今仔本来2点到4点伫咧3日本来要讲，因为无时间啊，所以啊。要甲大家讲，民进党这个民调，一时之间汹涌煞找无吼。但是不管如何，我甲大家讲啊，8成2以上的人啊，来讲咱政府啦，监督不周啦，哦，咱的助力提起来，互我，嘿，民进党这个民调，哦，念互大家听，民进党的民调中心发布民众对政府处理了这个塑化剂污染的食品相关的民调，有77.2%的人，77.2%。烦恼家己甲家人的健康受到影响，有81.7%的民众认为政府无咧顶油来管制原料，
爱股上大的责任，81.7%。有60.9%对政府的宣示表示无信心，就什么低底、什么底无人有信心，安尼啦。这是互大家知一下。这重新的民调拄拄来发布啦，所以发现到底什么物件会食的？我烦恼啊！我就想着讲吼，我有当时啊吼，啉汤啊，我拢甲阮太太讲，要煮汤上简单，白水吼，甲放3-6公元，迄公元的煮了，若做了好吼。讲完的迄个肉味吼，芳味就出来，香仔白水出来足好啉的，讲阁好食。毋过吼，阮太太拢去迄落大卖场，伊拢吼想讲，哇，这一包才150，哎哟，这间哪会遮贵？一包250，贵到呢哈，毋通买这间买这间。有一间吼，我真安尼去买菜啦，真安尼陪伊去传统市场啦，什么大卖场我拢买去，足便大去。有一间我陪伊去，我看，这较贵的这包，我要买。我无讲遐贵啊，咱这较俗啦，差较侪价钱，差50%。我这。其实吼，我是想讲，这间的头家吼较本土啦，所以我是安尼想尔。买来煮落安尼吼，有够好食。规家去阮某啦，买迄个贡丸拢买迄间的，迄间叫啥名？你知影？薏米啊。结果今仔日报纸甲 BBS 拢咧讨论。薏米不管咧3聚氰胺的事件，不管咧即个塑化剂的事件，拢总是安全的。哎呦，安尼才搞，原来人薏米开6000万，伫咧大家的工厂设立一个食品安全检查的研究中心，所有的原料，包括伊买任何一个原料，大家检查完无问题，伊才会使落去生产线。不过伊的物件会较贵，但是咧品质保证。当然贵嘛，为什么？因为塑化剂吼，即个乳化剂就是咱讲的起云剂啊。用塑化剂甲无用塑化剂，用天然的哦，价小差20倍啦。